在老北京喝酒其实没有多大的规矩，但有两条规矩是必须遵守的。一是给他人倒酒的时候不能倒一半，必须要倒满了。老北京讲究茶七饭八酒十分，倒满了显示您的诚意。二是小辈人和长辈碰酒杯的时候，小辈的酒杯必须要低于长辈的酒杯，这是显示对长辈的尊重。